这绝对是我看过最劲爆的电影，就连美丽小蜜桃都被其轻松碾压。影片100分钟，85分钟女主都在看海绵宝宝，强烈建议艾特你的老色皮好友一起观看。冬梅在原始森林里跳舞，却被原始人给直接扑倒，好在被来森林探险的阿强给发现，直接一枪将野人给送走。冬梅为了报答阿强，直接以身相许，并在树上刻下爱心，定下永不分离的誓言。随后当着月老的面做起了没羞没臊的事情。可阿强是个渣男，竟以让冬梅去打工为理由，直接将冬梅卖给了当地的老鸨。当晚女孩就被3个禽兽给欺负，阿强则拿着钱离开了原始森林。冬梅好不容易逃出升天，发誓一定要找阿强复仇。5年后，大壮为了拍摄原始森林里的大王花，直接找到阿强让其充当向导。可走到半路，大壮就昏睡了过去。梦中大壮看到一个妙龄女子正向自己招手，大壮毫不犹豫地跟了上去，随后竟发现前方出现4个妙龄女子。这一段不好看，直接跳过。被跳过的大壮很不爽，直接从梦中惊醒了过来，原来车子竟抛了锚。两人见状只能下车，随后带上装备徒步往深山里走去。可他们不知道，大壮梦里的女人竟出现在他们身后。夜晚，阿强和大壮夜宿在森林里，可冬梅突然手持匕首就要将阿强给送走，却被大壮给及时拦住。惊魂未定的阿强直接将冬梅给赶走。可冬梅却表示不会这么罢休的。两人没注意到，冬梅离开后，大壮梦里的女人竟再次出现在旁边。很快，大壮再次进入梦境，女人果然再次出现，画面太美就不给兄弟们看了。第二天，大壮一醒来就告诉阿强，这个地方实在是太美妙了。随后两人沿着河流一路往上，竟发现有人在森林里砍伐树木。大壮赶紧进行拍照，可下一秒却被工人拿枪顶住了脑袋。大壮赶紧将照片删掉，随后离开了工人这里。可没想到夜晚几人竟再次碰面，工人偷偷告诉老鸨，如果事情暴露出去，大家都要完蛋。大壮还不知道危险马上就要降临，正听小美讲言情故事，大壮被感动到，连夜带着2姐妹逃跑。第二天，工人头头发现小美等人逃掉，直接领着大部队追杀几人。眼看几人还在逃，头头直接一枪打中其中一个女人。大壮知道不能停，抱起女人继续跑路，可几人依然紧跟不舍地追了过来。其中一个小哥不小心踩中陷阱，当场饮恨西北。剩下的2人也被女人操控巨蛇给当场送走。大壮等人一路奔逃，竟意外来到了大王花的所在地。大壮赶紧拿起相机拍照，可女人却因为失血过多，当场去了西北。大壮知道这里不是久留之地，直接拖着小美离开了这里。随后3人过上了幸福的同居生活。